节目我们进行到这里还是希望刘医生能够跟我们提出一些传统医学来可以防范甚至治疗 Omicron 的方法。那其实有观众提问说，请问得了新冠之后呢，咳嗽很厉害，要怎么缓解？那另外我在这里再加问一个问题有的人呢其实是干咳，就一直咳不停，应该要怎么办呢？那有些人咳起来好像很痛苦，有痰也咳不出来，那也是一样咳不停。所以想请刘教授提供我们一些居家的调理方法，可以缓解这些症状。对对对，实际上中医呢这方面还是有丰富的经验的啊。是，因为我们看到人体呢，它有这个自然之自愈之良能了，就是说人体呢实际上时刻在这个正气，中医叫正气和邪气，它在对抗啊。这个人体正气正能量呢，它要把这些邪气啊，把这些细菌啊、病毒啊或者异常的微生物，它要排出体外的，同时可以用一些我们自身的抗体啊，杀灭这些这个入侵者吧。那么实际上关键呢，我发现呢，就是说很多人到1周甚至10天，他的咳嗽还在继续啊，这是一个非常相对棘手的问题。为什么呢？一般这种情况下，你再吃抗生素啊，或者吃那些退烧药，它是没有什么效果的。这个时候呢，中医看呢就是什么呢？叫做邪气拘留或者邪气激流，就是说这个情况下，那么细菌病毒实际上相对就不是太多了，是正气不足了。那么这个时候呢，就不能够完全把这个余邪呢驱出体外，同时呢修复比较慢，因为正气不足嘛啊，特别是出现迁移性咳嗽的这些朋友们，如果你说7、8天人家完全都好了，那就是他的正气确实比较强。那么出现迁移怎么办呢？我们的角度呢，就是说咳嗽一般的认为呢，甭管现代医学和中医学认为，它都是一种反射，就是说中医认为更是认为就是说驱出邪气的一种反应。所以我们的治疗方案、治疗这个原则呢，要顺着人体的自愈的这个机制，顺着它这个趋势来帮助它止咳。所以说呢，就是说现在这个传统医学的方法就相对我觉得比单纯你服用止咳药要好很多啊。为什么呢？因为止咳药呢，很多我们知道现代医学的那个西药的止咳药，它叫抑制咳嗽反射，就是说你咳嗽嘛，我让你不咳嗽啊，但是它咳嗽的原因有没有解决呢？它没有解决。比如说黏膜上的这些轻度的炎症有没有消除呢？没有消除，因为它抑制咳嗽只是一个对症对抗啊，没有解决它的原因。我们这里讲的用穴位的方法，又可以解决它的原因，又可以顺势把这些邪气驱出体外之后，那咳嗽它自然就停止了。所以说呢，我们介绍几个穴位就非常重要。比如说这个鱼际穴，鱼际呢，这是肺经的第10号穴位，它就在我们的这个大鱼际上啊，非常好找。我们这个第一掌骨啊，它这个中点和这个鱼际的这个肉的交界的地方啊，它有的叫过去这个古书叫赤白肉际啊，赤白呢，它就是比如说这个手掌呢相对颜色比较浅啊，它叫白啊。那么这个手背这边这个皮肤呢相对深，它叫这个赤，就是颜色深浅颜色交界的地方啊，这非常重要啊。这个要取对位置也非常重要。这个鱼际穴呢属于这个肺经的营火穴，属于五腧穴的第2个穴位啊。肺经五腧穴的营火什么概念呢？我们知道这个火呢，其实在中医这个穴位凡是带火的啊，五行属于火的，其实它是有清热作用。很多咳嗽特别厉害，急性干咳咔咔咔啊，其实有些也出不来痰，但是它就是咳嗽。那么还有一些就是湿咳，又咳嗽又吐痰特别厉害啊，这种情况下鱼际穴非常好用，按的酸酸的，就帮助肺脏啊，我们叫宣发肃降啊，肺脏驱除病邪了，同时帮助肺脏恢复它的附属器官，比如说支气管啊、咽喉部的这个功能。因为中医一直认为内在的脏腑、外在的这个体表的这些我们讲的这些器官也好啊，它是相辅相成的，它们是互相帮助、互相这个注意的啊。这是鱼际穴。第2个穴位呢就也非常重要，特别是我发现很多感染欧米克戎之后呢，它这个咽喉啊，一个是特别痒，再一个特别痛。如果你按摩一下局部，会发现比较钻胀。天突穴啊，这个天突穴呢属于任脉的一个穴位啊，任脉的第22号穴位，按照这个国际这个编码啊，它正好在这个胸骨上窝这里，这个凹陷的地方啊。这个时候适合什么呢？就咽喉部症状特别明显啊，老是痒啊或者不舒服啊，老是觉得有东西卡在这里，那么这个时候就给它按摩。当然这个地方呢不要按摩太重啊，轻轻按摩，甚至呢
如果就是按摩不方便，你可以稍微的拔个小罐子啊，就是我们讲的这个塑料罐就行了，或者有些那个叫硅胶的罐子也不错的啊，硅胶罐也不错。那么这是这个天突穴。那么还有第三呢，就是对穴就非常重要，特别是我们看到啊，因为欧米克戎啊，它其实很多患者啊会出现发烧，他开始这个高烧啊，烧反复发作啊，在这个中医看的这个发烧带来什么后果呢？气阴两伤，又伤人体的这个能量，又伤人体的阴液，叫气阴两伤。气阴两伤造成的这个局面呢，往往容易病情更加迁延啊，更加容易慢性化。你像这个照海配列缺，这个照海呢是肾经的啊第6号穴位，那么这个列缺呢是肺经的啊第7号穴位。这个照海呢，从这个名字看怎么样呢？它就是滋阴的，因为海嘛，水量特别大啊，滋阴的效果特别好啊，人体阴液。所以说呢，你看这个照海呢，治疗咽喉部的干咳呀，或者老是痒啊，或者觉得东西这个不舒服，老是有点黏黏痰在那里啊，塞住啊，是效果非常好的。包括慢性咽炎啊，不单是治疗这个新冠造成的不舒服，一般的慢性咽炎效果也不错。列缺呢是属于肺经的这个络穴啊，络穴的意思呢，它是沟通表里的，它外在的阳经，它沟通阳经，阳经就是大肠经，这是阳经，手臂的阳经，它帮助驱除外在的邪气。内在络脏腑呢，可以帮助加强肺脏的功能啊，加强内在这个肺脏的功能。所以说呢，它合在一起呢，就特别适合这种咳嗽1周了还不好，有的甚至2周还在咽喉一痒就咳嗽，两边都按。因为都非常好找，体表都非常好定位，这是这个照海配列缺。一般的这个照海呢，因为它这个皮肤啊比较薄，都是这个皮下就是骨头了，没有太多肌肉，你轻轻的给它按一下就行了。包括列缺，列缺也是皮下就是我们这个骨头啊，就是桡骨的茎突，所以这个按的时候你不必要太大力啊，轻轻给它按揉，有点酸酸就可以了啊。再一个呢，肺腧穴，这个肺腧呢，我们李次在节目中也提过这个穴位。特别是长期的慢性的，比如说这个可能痰几乎没有了，就是咳嗽啊，有的人就是说稍微一吃东西就咳嗽，稍微说话多了就咳嗽啊，或者是身体偏弱的小朋友啊，因为小朋友呢，你像按上手上这个穴位有时候反应特别大，但肺腧穴呢，顾名思义，它就在膀胱经上，但是又是肺部的相应的可以调节肺脏的一个穴位，叫肺俞啊，有的发生肺俞穴啊。这个我们这个大陆这个中医发生肺腧的比较多一点啊，就是说通过直接按可以直接调节肺脏的功能，特别适合小朋友。小朋友你有些人他不愿意说按这个四肢啊都酸疼，哎后背啊相对没那么反应大啊。你像前不久他有一个家长给我打电话特别着急，他说哎呀感冒了啊，一感冒这个学校都不让上课了啊，想来看诊。我说我先给你介绍一些方法啊，你自己在家里护理，特别这个肺腧穴啊，我给他介绍一下，就是用这个小匙羹啊或者小刮痧板啊，轻轻的在后背啊从上到下给他刮一刮，很快哎，后来他就完全康复了啊，就不用非得要去看医生了啊。这是一个肺腧。当然如果更加严重，我们胸前面还有个叫中府穴，中府穴呢属于肺脏的叫募穴，募穴的意思它从阴面调节，因为肺腧穴呢从背面是阳面，这个阴阳要相配合，会加强调理肺脏的功能。所以如果特别顽固啊，如果用肺腧穴效果不是那么太理想，配合这个中府穴，中府穴呢可以按揉，也可以简单的话就拔个罐子就特别好。这是肺腧和中府穴。当然呢，就是我们为什么介绍这个1、2、3、4那么多穴位啊，第5个穴位，一共5个穴位啊，给大家介绍呢？因为在中医《黄帝内经》讲就说五脏六腑皆能令人咳，非独肺也。就是中医看到的肺脏的这个疾病啊，它不单单是肺本身的问题，可能是其他脏腑通过能量经络系统对它的影响。所以我们的治疗呢，当然如果特别顽固，最好呢再配合其他的除了肺脏这些肺经的、膀胱经的穴位之外，包括肾经的，你看我们介绍的这个其他经脉的来治疗肺脏。当然更复杂的话，最好咨询这个专业人士比较好一点当然除了这个穴位之外呢，还是推荐一个药膳就是给大家呢，特别是这个有些不方便有的说这个我没有时间按摩，或者我也不太掌握要领你可以用这个。比如说这个咳嗽，目前这个新冠咳嗽我发现2大类型，一个是风寒型的，就是说一般的是怕冷为主有的人没有汗怕冷，然后舌头比较白白的
然后有点这个苔呢薄白，舌头比较湿润啊，这偏风寒型的。一摸脉呢有点浮紧啊，这个时候用什么？荆芥、紫丸、百部、桔梗啊、陈皮，然后生甘草。哎，这个方子来自哪里？止嗽散啊，止嗽散是一个这个清代著名医家啊，他这个陈修元啊，他的这个医学新物里的方子，我用的也特别多，临床上不光是就是大人用的效果好，这个小孩子用的也特别安全啊。很多小孩子我们知道这个感冒了啊，这个有的人服个抗生素了啊，结果呢咳嗽还是不好啊，可能不烧了，但是老是咳嗽，哎，这款都非常好，就是这个止嗽散啊。再一个呢，我们就是这个风热型的啊，风热型的就是用桑基饮给它简化一下。我们知道温病啊，在清代啊，温病进入一个高峰啊。其实温病就是指这个传染病、流行病啊，就瘟疫病。那么这个他当时呢发明了2大方子，一个桑基饮，一个银翘散，特别治疗这种温病初期的啊，在胃分阶段啊，它叫胃分啊，胃就刚才我们提到胃气啊，保胃的胃，这个阶段的时候用这个特别好。为什么呢？它风热型，顾名思义，就是说这个外在的病毒侵入人体之后，它开始化热。化热之后呢，就是出现什么舌头发红啊，典型的就是喉咙痛。你像现在这个欧米克戎，很多就是喉咙特别痛。我遇到一个男孩子，他痛到这个，吃了这些解热镇痛药啊，不管用啊，也吃了一些成药不管用，对吧？你可以给他开点什么呢？就是桑基饮。当然呢，这个方子有桑叶、菊花、桔梗、杏仁、甘草。如果就是说除了咳嗽之外，喉咙特别痛的，你可以加点银花连翘啊，就给它止痛啊，就是清热解毒来止痛啊，效果都是不错的啊，风热型的。这就是说推荐给大家，一个是穴位按摩，一个是药膳啊，特别应对目前这种迁延的咳嗽啊，可能其他症状都差不多了，好的七七八八了，就剩下这个咳嗽这个现象老是不好，就可以用这个方法。谢谢刘教授推荐。如果有一些发烧的或者是像咳嗽的朋友，刚刚推荐的这个穴位啊，还有药膳都可以来使用看看。那有的人其实提到说感染之后有头痛，而且头痛的很厉害，请问刘教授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减轻或缓解呢？这个头痛呢，确实是这个欧米克戎一个非常常见的症状，当然个体差异真的很大。我们曾经遇到一个全家感染的。就是有时候这个先生头痛就特别厉害，但太太就没那么厉害啊。所以说呢，就是说，真的和个体差异有关系。一般认为这个头痛呢，你要分这个寒热的啊。比如说这个欧米克戎侵犯人体之后啊，它给予体质啊，有的人一直是寒性，其实本身呢这个病毒它是寒性的，它是阴性的东西啊。如果特别说你这个体质，我们讲这个体质，有些你体质偏弱的话，它一直是寒冷状态。就是你的身体能量不足以把身体热起来，对吧？老是觉得怕冷，头痛特别厉害，整个发紧，而且头痛的位置呢，它可以说是变换的啊。有的人是整个这个一圈都疼啊，都疼；有的人是颞侧疼，有的是后脑壳疼为主啊。甭管怎么疼，只要它初起的啊，比如说你头痛刚刚3天啊，一般还是风寒型的为主。最简单的啊，这个最简单的、最好的、非常快的又方便的。按摩自己的耳尖啊，这个耳朵我们知道它是一个全息的啊，它象征一个小孩。这个耳尖呢，实际上是从这个对应人的头的啊。这个耳朵尖呢，你按上去，一般的只要说这个欧米克戎发病初期，往往特别痛啊。当然特别痛你就给它按揉。一般的我们的理念是什么呢？从开始很痛揉到不怎么痛，基本上你的头痛也差不多就好了啊。当然2侧你都可以揉。当然揉的时候呢，自己把握一下力度了啊，因为确实如果你力度太大，真的那个疼痛啊，其实非常钻心的啊，这个就是让人烦躁的疼痛，就说明它这里是一个反应点啊，这里有因为中医看反应点也是治疗点啊，治疗点就是说这一块可以相当于人体的这个给你提供自然的药品啊，来康复这个头痛。再一个呢，又是合谷和太阳，刚才我们看到。合谷穴呢，它是4种穴之一了啊，这是清代这个医宗金鉴。4种穴呢，就是相当于在300多个穴位里头啊，这些穴位都像士兵似的，但是有4个大元帅啊，其中之一的就是合谷。这个合谷呢，在虎口上啊，非常方便去按揉啊。
这个合谷可以说是你上呼吸道的啊，它有句话叫头面合谷收，就是在我们这个脖子以上的这些失调，甭管你是鼻的失调、咽喉的失调、嘴巴的失调啊、眼睛的失调，特别是表现为热、疼的这些症状啊，都可以用合谷来控制啊。合谷就是说，几乎可以治疗所有外感啊、这邪气的这些这个病症。再一个太阳穴，太阳呢，顾名思义，它虽然现在规定是这个经外奇穴啊，实际上它这个可以强化人体的阳气，治疗头痛啊。一般的呢，我们用这个我们讲的这个指尖关节啊，指尖关节这个头啊，来给它按揉啊，酸酸胀胀就可以了。这个力度呢不用太大，这个缓解头痛也是非常快的啊。当然呢，如果这上面你3个方法都试了啊，还是特别严重，那怎么办啊？这个还是疼的比较厉害，说明热气啊，说明这个火气啊，我们讲中医的热邪比较大。你可以什么呢？膀胱经有个至阴穴，这个至阴穴呢非常厉害啊，它是这个膀胱经的井穴，就是在我们这个小拇指这个边上，指甲旁边。哎，你就用一个火柴棒啊，加一个火柴棒就行，或者是有些钝性的，比如说有些它叫 probe 或 detector 那种啊，就是有这个钝性源头的那个，给它点揉按揉。一般的呢，这个穴位几乎所有的头痛都能管啊，除了这个外感头痛啊，这些造成病邪，还有一些最近着急的头痛啊，包括这个我们工作紧张造成头痛啊，这个穴位都非常快的可以缓解啊。大家可以试一下啊。另外其实还有像科德斯的例子，其实它其实痊愈后之后遗留是疲劳的这种长新冠症状。那请问刘教授有没有什么药膳汤品可以来经常保养，帮助他们恢复体力呢？或者是其实不只是新冠了，就可能一般来讲是不是也都可以保养呢？对对对，实际上这个疲劳我们知道中医看就是气虚了，而且特别伤及到几大脏腑。不单纯伤这个肺气了，它可以伤到脾气，甚至伤到肝气啊，造成这个损伤了。那么这个情况下呢，可以考虑呢，第一个，如果是气虚比较明显的，就是明代那个名医李东垣或者叫李杲的啊，他发明的补中益气汤。补中益气汤在临床用的特别多啊，因为它这个黄芪、党参啊、白术、甘草啊加柴胡、生麻，它这个结构特别好，有补气的。同时，柴胡其实和生麻都是我们用。在传统医学就是外感病的，它可以治疗瘟疫的，就可对抗病毒啊。所以说呢，它全方配合起来也不燥，也不容易上火，哎，就是特别适合。那么当然呢，除了气虚，如果还有阴伤怎么办？我们再加点什么呢？党参、麦冬、五味子啊，就是说特别是加上麦冬、五味子，麦冬因为是滋阴的啊，特别舌头又红啊，又疲劳啊。甚至伴有盗汗，你像五味子又可以滋阴，又可以止盗汗的，还可以止心慌啊。如果伤到心阴呢、心气呢，五味子就特别好。哎，这个就是推荐给大家可以用一下，特别平和、安全啊。是，谢谢刘教授推荐。那平常如果您有觉得好像比较虚弱的话，是不是这一道药膳也可以来使用呢？对，如果虚弱呢，当然就是说有些人可能不是感染新冠，但是在这个期间也有一些感冒的啊。有些是真感冒的啊，我就见到一些一查他这个真感冒的，做了一些这个快速筛检，它是阴性的啊，但是他的症状呢，上次有个女士跟我说，哎，我的症状和其他我的先生儿子差不多啊，我是不是感染？我说你测一测，结果只有这个先生和儿子是阳性，结果他是阴性，所以但是他的症状呢，你看有时候就很难分辨啊，所以他确实有点像这个。普通这个感冒啊，但是呢，实际上它实质还是不一样的啊，所以这方面呢，就是说，如果是普通感冒，你激发这种疲劳啊，或者是劳累，也可以用一些补中益气汤喝一喝啊，健脾益气。同时呢，如果有阴伤啊，可以怎么样滋阴补气啊，用这生脉散啊，这个是在临床用的特别多，而且就是非常平和，它就像我们的食物也差不多的啊，好的，好的，那谢谢刘教授推荐。